出村了还不知道可以去哪里玩吗？这里搭捷运缆车就可以到，快快收藏！今天的主角是在动物园站旁的猫空缆车，是贾咪从小到大的回忆。搭猫缆就可以玩好多地方，时间不长，大约20分就可以到最上面。后来推出了水晶车厢，还可以一览整座山的漂亮呢。新年新好运，虽然国历农历的新年都已经过了，但还是可以到倒数第2站指南宫来拜拜祈福哦。坐到底站猫空站，贾咪先带你去樟树步道。接下来的2、3月会有满满的鲁冰花可以看，步道不长，简单平缓，人家大小都适合来走一走呢。最后贾咪带你到生活在大方夜猫店，整体氛围超级舒适，推荐做室外区，天气好的话景观真的很棒，有提供甜点跟咸食。大方老干面条很 Q， 调味也很优秀，搭配小菜很解腻。甜点是草莓千层跟抹茶千层，爱吃千层的不要错过。想知道更多猫空一日游资讯，快搜寻阿追特派员，我是贾咪，我们下次见。